有一种东西呢，比海洛因强50倍，比吗啡强100倍，只要几粒盐那么大的量，就能够夺走一个成年人的生命。过去10年，它在美国造成的死亡人数超过了越战、伊拉克战争、阿富汗战争美军阵亡人数的总和。这个是美国正在发生的现实的危机——芬太尼危机，也是特朗普2次发动关税贸易战的重要理由之一。今天呢，我们不只谈论危机本身我们想追问更加敏感、更具争议性的问题，就是特朗普的指控真的有道理吗？在这条致命的白色粉末供应链的背后，在世界另一端的中国到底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需要对这个危机负责吗？有美国人指控这个事情不仅仅只是中国政府的监管疏漏，甚至可能是一场专门针对美国人的现代鸦片战争。当然也有人反驳说，这个其实是美国自身国内毒品问题的甩锅。我们今天呢，就来顺着这条幽灵的毒品贸易管道，从河北一家神秘的监狱企业，然后到中美两国高层的外交角力，然后再到那些破碎家庭的血泪控诉，来尝试拼凑一个这个黑暗的图景。开始之前呢，让我们先快速了解一下基础的背景。芬太尼本身这个药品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是一种强效合成阿片类药物，主要用于镇痛，尤其是在于癌症晚期或者大型手术以后。但是我们在视频里讨论的是非法制造的芬太尼，它的生产成本极低，效力却极高，在毒品市场上的威力超乎我们的想象。在过去美国毒品市场阿片类药物它主要是一些处方药滥用跟海洛因来驱动的，但是从2013年开始，情况急转直下，芬太尼以及类似的这种药物开始大规模的涌入。根据美国 CDC 的数据，到2022年的时候，有将近11万起药物过量死亡，然后有 68% 都与芬太尼有关。虽然最新数据显示这个死亡人数有所下降但是仍然是非常可怕的数字。比如说2024年有大概 8.7 万宗死亡这个案例，然后合成阿片类 5.2 万宗，这个就相当于美国每一年都打了一场越战。那这些致命的药物是怎么来的呢？就是最初很多芬太尼的成品是直接通过国际邮件从中国邮寄到美国的，然后2018年贸易战打响，在美国的巨大的外交压力下面呢，情况开始发生了变化。中国政府宣布对所有芬太尼药物进行整类列管，直接来自于中国的这个成品芬太尼开始减少。按理说呢，源头被管住了，问题应该得到解决了吧？但是诡异的是，美国的死亡人数这个数量没有得到控制。因为中国政府虽然做了自己应该做的事情，但是并没有解决根本问题，反而变成整个供应链呢变得更加隐蔽跟复杂。毒贩们非常迅速的就适应了美国政府的新规则，他们呢开始从中国购买芬太尼所需要的这个化学原料，然后运往墨西哥以后，由当地的这个毒品的集团呢在秘密工厂里面合成最终的芬太尼的成品，然后这些集团就会利用他们四通八达的地下走私网络，将芬太尼的粉末或者是伪装成处方药的这个药片大规模的运入美国，然后分销到全美各个角落。所以我们看到这条供应链就像一条变色龙，你斩断了它的尾巴，它又长出了新的触角。而中国虽然不再是成品的主要来源地，但是依然被牢牢地锁定在原材料供应这个关键节点上。所以我们看到供应链变了，但是中国的名字依然是风暴眼的中心。美国为什么依然在指控中国要为芬太尼的这个危机来负责呢？接下来我们进入争议的核心，就是中国在这条供应链当中究竟是管不住呢，还是不想管，还是甚至在暗中暗地里纵容，乃至于推波助澜呢？让我们直面那些非常具有争议性的指控。美国尤其是来自于国会调查和一些情报官员的声音，他们的指控非常的严厉其中有几个关键点第一个就是 ProPublica 跟美国国会的调查，他们挖出了一个叫做亚丰生物科技的公司。让人震惊的是，这家公司在至少长达8年的时间里面，它的所有者是河北省的这个石家庄监狱，这是一个100%的中国的国家机构，对不对？然后调查发现，亚丰及其关联公司跟网站
公然向美国客户推销包括芬太尼前体，甚至是被中美两国都禁止的强效芬太尼类似物，比如说 U47700。他们的英文网站甚至用保证100%清关这样的黑话来吸引美国的买家，承诺能够躲过美国跟墨西哥的边境检查。然后一个你看国家监狱拥有的公司，却在从事跨国毒品原材料的交易。这件事情在美国调查人员看起来简直是匪夷所思，难以想象，对不对？然后第二点就是疑似有国家补贴哈，美国国会在去年的调查发现了一个让人不安的线索，就是中国的国家税收政策在变相鼓励芬太尼相关产品的出口。然后中国对包括至少17种在美国没有办法有合法用途的化学药品啊，其中有一些是效力远超芬太尼的。对于这些药品的出口，中国政府提供高达13%的这个出口退税。这个事情就意味着说，中国公司将这些危险的化学品出口到国外，不仅能够赚钱，而且能够从政府那边拿到补贴。所以你看，前联邦检察官马特·克罗林就直言说，你看中国这些公司如果他在国内贩卖这些药品的话，会被判处死刑。但是中国政府现在却付钱让这些公司把毒品运往美国。然后第三个关键的点就在于说，很多美国执法官员都抱怨说，他们这么多年来想与中国进行禁毒合作，但是这个体验非常的糟糕，就是向中方提供线索往往石沉大海，有时候怀疑中方的官员可能会与那些嫌疑人有通风报信。他们举到了一个非常著名的例子，就是正式贩毒组织，就是美国检察官曾经带着非常厚的卷宗跟证据去北京指控郑氏父子向美国37个州贩运芬太尼，导致多人死亡。但是中方的官员呢，却以技术上不违反中国法律等理由拒绝深入调查或提起公诉。当然，面对美方的指控，中国的回应也非常的强硬哈。首先当然是坚决否定了，中国政府认为这个所谓的中国芬太尼前体的这个危机这个责任完全在美方跟中国没有什么关系。他们强调就是因为美国国内有非常大的这个一个毒品消费市场，然后有非常强大的这个药物滥用的文化，本身对于处方药的监管就不是很到位，所以这个是需求一直在。然后另外一点呢，就是中方也会列举自己已经采取了非常多的措施，包括前面提到的2019年对于芬太尼类的这个药物进行整类列管，然后这种做法在全球是领先的。他们还提到就是会开展一些净网行动清理网络平台上的一些非法化学品跟药物的广告，然后中国政府已经关闭了很多的账号跟网站。所以其实他们的说法就是中国政府已经展现出了人道主义精神，然后合作取得了非常显著的进展。另外一点，对于美方指控说中国故意不合作中方的回应就是说呢，就是美方提供的信息并不符合中国的立案标准或者证据不足。另外他们反对美方的长臂管辖跟单边的制裁，就是如果你本身证据不确凿的情况底下，你美方怎么能够起诉甚至是诱捕中国公民呢？所以中国政府并不认同美方的指控。那对于中美双方的说法呢，听起来似乎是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对不对？但是真相往往隐藏在一些细节或者更深层次的结构当中。接下来我们尝试往下挖一挖看看哈，就是看能不能找到一些确凿的证据。但是这个事情就会开始有点变得不那么清晰，有些扑朔迷离了。首先第一点就是我们会发现美方对于中国的指控是缺乏一些决定性的证据，就是尽管提到了亚丰监狱公司这个案例非常的显眼，这个出口退税的发现也是非常的引人深思，但是多位美国现任跟前任的这个国家安全的官员，包括前 FBI 的反情报主管艾伦·科勒都承认，目前并没有决定性的证据证明中国政府最高层制定了任何利用芬太尼来有意识的削弱美国的国家政策或者战略。他们觉得更有可能的情况就是中国有一个非常庞大的官僚体系，然后有地方保护主义，然后这个事情本身有可能是处在一个监管的灰色地带。科勒就打了一个比方，就是说如果是中国情报部门在背后运作这个事情的话，美国的反间谍部门他们会盯着对方如果是中国的贩毒集团，然后美方他们有刑事部门会去处理。但是这种如果是处在一个灰色地带，处在各个部门都不管的一个夹缝当中的话，这个事情大概率就不是北京的命令，而是在某种程度上的一个默许或者是选择性的忽视。因为你想想看，在一个全世界有最强力监控
的国家想要进行如此大规模公开的一个前体化学品的交易跟出口是比较难以想象的，因为你可以在一些公开的普通网站上就可以找到很多类似的这些化学品，你都不需要去到暗网。所以这么一个情况，你说中国政府完全不知情也不太说得过去。但是缺乏决定性的证据是不是意味着说中国完全不用负责呢？我们看到就是在2019年中国的整类列管措施实施以后，确实改变了游戏规则，但是并没有结束这个游戏，因为毒品市场的反应非常迅速，他们完美的适应了供应链的变化，反而催生了一个更加强大的中间商。以前是没有中间商中国的这个厂商会直接邮寄到美国，现在有一个非常强大的中间商，就是墨西哥的毒品贩毒集团。这个揭示了一个非常残酷的真相，就是只要美国存在巨大的毒品需求，只要生产芬太尼的利润依然如此的高，因为成本只要几美分，但是你售价是几十美刀，那这个市场一定会自己找到新的生存方式。然后我们看到这个供应链自动的从中国直接出口成品变成中国出口原料，然后墨西哥的贩毒集团加工合成，这个事情本身就证明了这个问题的复杂程度。它不仅仅只是中国的问题，中国可以管控自己的问题，但是呢我们也需要就是综合起来看墨西哥跟美国自身的问题怎么样去处理。那所以除了供应链本身之外，那历史的幽灵跟金钱的流动也为这场危机增加了更多的变数。我们看到有些愤怒的美国人，尤其是那些在毒品危机当中失去孩子的父亲他的名字叫詹姆斯·劳赫，他把芬太尼危机称之为现代鸦片战争。这个事情呢非常有煽动力但是不一定准确。为什么呢？因为当年的鸦片战争是英国政府为了扭转贸易逆差，用坚船利炮强行向中国倾销鸦片。但是今天这个芬太尼危机源头在中国，但主要的驱动者是跨国犯罪集团跟市场的需求。中国政府至少在官方层面，在表面上是没有扮演这个角色而且他们是在官方的这个层次是反对毒品交易的。所以这个事情你说指控是现代鸦片战争，无疑是加深了中美双方的互相猜忌跟敌意，让本来就很困难的这个国际合作变得更加举步维艰了。还有一点非常重要，就是芬太尼的交易事实上产生了数百甚至上千亿美金的这个黑钱洗钱的市场。你想想看，这些毒贩怎么样洗钱呢？他们美国的调查就指向了一个非常复杂的全球网络，就是有一些中国的有组织犯罪团伙会扮演的一个关键的角色，他们会帮助墨西哥毒枭把在中国的贩毒的收入转换成人民币，然后再通过贸易投资等方式流回到墨西哥，甚至转移到全球。整个过程呢，甚至牵涉到一些需要将资金转移到海外的一些中国精英阶层，他们在把自己的财富搬运到国外的过程当中，某种程度上也间接的参与到了这个过程当中。所以这个就意味着中国不仅仅在供应链的源头扮演角色，在供应链的末端洗钱资金流方面也有关联。所以北京对于这个庞大的地下金融网络有多大的掌控力，到目前为止还是一个非常巨大的问号。所以我们看到，如果我们试图寻找一个简单的答案，就是到底有没有一个坏人的时候，我们会发现陷入了一个由国家利益、跨国犯罪、市场力量、历史恩怨、监管漏洞跟人性弱点交织的一个迷宫。真相可能在这件事情上不是非黑即白，而是充满了灰色的地带。所以我们今天一起淌了芬太尼毒品这个浑水，我们看到了美国社会承受的巨大的痛苦，也追踪到了那条从中国的工厂一直到美国街头的致命的毒品贩运的网络，然后也剖析了中美双方的指控跟互相的辩解，也触及到了隐藏在幕后的复杂真相跟谜团。但是我相信简单的将芬太尼危机归咎于任何一方都不太公平，也无助于解决这个问题。中国的化学品工业监管肯定存在漏洞，不管是有意还是无意的。那墨西哥的贩毒集团利用了这些漏洞，然后将其放大，而美国社会对于阿片类药物的持续的需求为这一切提供了温床。再加上中美之间日益加剧的这个战略竞争跟互不信任，使得本来就困难重重的这个跨国合作变得几乎不可能了。所以芬太尼危机呢，其实映照出来的是全球化时代跨国犯罪的复杂性，国家治理能力的局限性，跟大国博弈的残酷性。那出路到底在什么地方？是需要更严厉的单边制裁跟对抗，还是说需要
放下猜忌中美寻求哪怕是困难重重的这个国际合作，亦或是我们其实应该将目光转向美国内部，从根本上解决药物滥用社会绝望的一个根源。那我们期待在留言区能够看到您的高见。那如果今天艾森的分享对您有启发，请不要吝啬您的点赞跟订阅，这对于我持续创作将是最大的鼓励。非常感谢您的观看，谢谢。